life, every day, late at night, not okay. All I want, and I pray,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. Fuck me. 我们来到了晚上酒席的地方，翠湾渔港。这里的老板是我们的好朋友哦，他帮我准备了一个很好的场地啊，钱就没有便宜，不过场地会好一点。经常在这里吃饭，尤其是这个三送饭、两送饭超受欢迎，每天都是卖完的。哦，香港人真的好中意食呢啲，咁我哋就上上去啦。然后我而家换咗个新嘅洛丽塔嘅晚服，有啲尴尬。不過我覺得挺好看的，其實拍照好看啊，你現在過去。他本身說要不要 KTV， 我說不用，很吵，我不想吵到人。但現在親戚就在這裡打牌了，開始打牌。他這個牆是新裝修的，所以都挺漂亮，很 elegant， 很 grand。 OK， 叔叔大殺三方。哇，他幫我準備了這些，都挺漂亮，都挺好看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布置了。我们这里有个角落啊，好吵啊，带这个大金链子在打气球。然后这边啊，有个小姐妹在弄那个相框，你睇又爆，就呢度有充气球布，嗰边有打牌布啊，就呢度有饮茶布。终于搞掂啦，有波波、拉夫，好简单，都几好睇。自己结翻自己嘢。我嚟紧等埋佢出咯。好像我要疯。佢之间嘢啲水准都可以，系嘛？好过之前嗰首啊，呢个换过一首啊。哇，超好啊！好足料啊！好，第二道菜啊，试菜试菜。親身自己擺鹽幫你試菜龍蝦，哦，這個是澳洲龍蝦，超大隻，頭豬啊，我的親戚朋友個個都說好吃，雖然好偏僻啊。帶子睇脆是吧？好，我們來到第三道菜了啊，這個帶子。咁如果你嗰啲朋友話你即係雞，你會唔會要轉方轉係喎？唔夠成績轉喎。因為佢呢個新鮮啲，唔係嗰啲急病。係咯。你靚啲啊！你要鵝掌。玩好多嘢。鮑魚。係有大把嘢食。椰汁红豆糕，大大滑红豆沙，这个小伙子辛苦了一天，还穿着高跟鞋，男人着高跟鞋，我今天都超贵，我穿这对鞋劲难行，但我是平底，哎，贵到什么，现在终于有气有力讲嘢了。好，回酒店。哇，好靓啊，这个你这个特的，佢是哇好靓啊，这里真的，这个地站。我们买了一个新的雪糕，没吃过，
維記撥撥撥，我很喜歡飲這個牌子的奶，有點少過我吃，15元一杯。不知道怎麼說，它好吃是好吃，真的有一股維記的味道耶，吃一下。可是它有點太甜了，有點像白兔糖的味。我们现在已经回到酒店了，亲爱的老公已经去洗澡，然后我就很颓废的坐在这个瘫痪在这个床上，妈真搞唔喐，好想瞓觉，好攰啊！哇，但系呢个眼睫毛佢真系帮我黐得好靓，呢个真系抵赚。明天再继续拍 vlog 啊，结婚就这样，结婚了啊，结束了。喜欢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分享哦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今天这个酒楼真的非常的棒。虽然说这个是我一个朋友介绍啦，可能他给我的那个材料会好一点，可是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划算。大家猜猜这个酒席多少钱？在香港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而且吃得很好，吃得太好了。如果大家想订呢间嘢，呢个有个预订电话，或者你直接踩上个经理嗰度话啊，我系曾小妹推介过嚟嘅，可唔可以做一样嘅餐俾佢？咁真的完全没收钱，我们今天一边吃饭一边呢就更多的亲戚朋友就哇真的可以，哇这么足料的，整碗东西全部都是料，他们说什么没吃过，那些红豆沙里面是有整5-6粒莲子，哇、哦、笑死我了。真不过我都觉得是足料的，这些东西吃是好吃的，不是急冻啊，不是那些冰鲜味那些。因为这间酒楼呢其实我很多年了吃了，但是因为它换了几手，所以呢那些品质是不同的，现在换这一手呢就非常好。啊，还有它平时做的三种饭呢都是排晒长龙，所以个厨师可见是个水准比较偏高一点，还有服务都挺好的，我觉得。同埋佢哋嘅 staff 都好好啦，冇收我呢個清潔費，因為我哋咪整咗好多波波嘅，之後後面佢哋都係免費幫我哋清潔，感謝。雖然個地理位置又比較即係屋村啦，咁但係佢食嘅嘢嘅質素係真係媲美到五星級酒店咯。因為我以前做婚禮攝影咧，我都成日都去嗰啲五星級酒店咧幫人哋影相，咁影相嗰啲有酒席噶嘛，即係有時啲 friend 會放飛機唔嚟啦，咁有酒席之後去食。真係個質素真係冇我哋今日食得咁好，同埋啲料冇今日咁多。我就唔知係咪因為擺三圍，所以佢料足啲 ，serve 好啲，又或者個老闆見我係有拍片嘅，所以咧就俾多啲餸我，我唔知啊。咁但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去試一下，就算佢平時飲茶咧都係滿曬座，非常之受歡迎喺我哋呢個屋村嚟講。无情的暴雨被多情的砸，乌云在头顶会不停的下。